年到北京的，然后妈妈帮我把所有房间里的东西都弄好的时候，妈妈那个时候就说，那你就想好未来的路，可能我们不在你身边，任何发生的任何问题，你摔倒了你只有自己爬起来。我说好，我说我决定了，就这样送到门大学校的大门口，然后他就说行了你进去吧，要上课了，我就走了，就走了，就感觉让我觉得很冷漠。然后我就突然开始就在学校门口狂哭，然后很多同学走来走去，然后我一个人定在那儿，然后从站着然后到慢慢蹲下，就哭的就是已经声嘶力竭那种了，然后妈妈就没有回头。